天命玄鸟，降而生商。二，古今的商业民族都在进行殖民，他们殖民的目的就是为了做生意，是商业力量的扩张。同时，他们不但在殖民，还在吸纳各地的移民。这又引发出另外一个问题，那便是商人内部是一个单一的族群吗？在殷墟考古中挖掘出埋葬的族群骨骼，不但有黄种人，还有大量白种人和黑种人。可以想见，在3000多年前的大邑商都，行走在街头所见，就如同今天的纽约，是一个各色人种交汇的万花筒。在商人的社会中，最初或许是比较单一的族群，但后来便不是了，因为他们的社会基层一直都在不断地吸纳移民。商族人吸纳移民，可以理解为吸收成为本城邦的自己人。商业民族为什么会吸纳移民？这件事情用公司来解释再简单不过了。如果一家公司在发展过程中有了对专业人才的需求，他是会选择尽快外聘有成熟技术员工呢，还是会慢慢培养已有的其他成员？当然是优先选择前者，因为这样最有效率。今天的西方社会在不断吸纳移民，也是这个原因。目前西方吸收移民的形式主要有2种，一种是投资移民，一种是技术移民。投资移民是直接投资入股，技术移民是凭借社会急需的技能进行技术入股。而早期的商族人，他们所吸纳的，则是一些弱小的、依附着商人经济生态的整支族群。因为商王朝的统治和扩张是建立在不断扩大的商业利益之上，所以他们的统治才超越了后世农耕文化的历史周期率，并且发展得更加迅速、强大和有力。商王朝不同于后世的地方还有很多，其中之一是女性地位非常高，远超后世各个王朝。这不但在史书中有各种记载，今天出土的妇好墓更是实证。妇好是商王武丁的妻子，也曾是商朝军队的统帅，而且他还拥有自己的封地。今天出土的大量甲骨卜辞表明，妇好曾多次受命征战沙场，为商王朝立下了汗马功劳。他还经常受命主持各类祭典，在朝堂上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商王朝的女性地位为何如此之高呢？因为他们是商业民族，在商业社会中也最易接受男女平等。不同于农业社会更看重男性的力量优势，在商业活动中，尤其是在很多的手工业中，女性的角色同样重要，甚至比男性更加重要。在一些商业分工中，男性固然有力量优势，但女性同样拥有手工灵巧的优势，甚至在很多方面的思维也比男性更加细腻和缜密。女性在商王朝地位高还不算什么，你再看另外一个商业民族大英帝国，大英最辉煌时期的最高统治者常常都是女王。在当时，商王朝的女性地位之高是周族人所不能理解的，所以武王在伐商的讨伐檄文中列出纣王的第一条罪状，就是听妇人之言。罪状中还有什么呢？任用奴隶做官。帝辛任用了大量地位低下的平民和奴隶来担任政府和军队的重要职位，而且这种行为不是帝辛的个人行为。任用奴隶担任重要职位，在商王朝一直以来都是一种正常，甚至是普遍的现象。商朝最著名的宰相是伊尹，他不但在史书中，而且在甲骨文中也有着大量的记载和占有重要地位。相传他辅佐商汤建立了商王朝，并成为后世名相的典范，但他的出身就是奴隶。商朝还有一位著名的宰相傅说，也是商王武丁提拔的奴隶。周族人称这批人为奴隶，而在商族人眼中，这些人并非是天生低贱。在后世的封建王朝中，唯才是举虽然正确，却极其难得，需要帝王和统治阶层有着宽广的胸怀和容人的雅量。但在一家公司经营中，凭借能力和业绩说话，
却是一个普遍正常的现象。唯隐先人，有典有策。商朝是我国最早被考古所证实的朝代，殷商的先人也是历史记录中最早拥有文字典籍的人群。从最早的贸易记录开始，商族人就有了对于祖先行为活动真实严谨的记录传统，这便是我们民族所拥有的独特的历史信仰。商人时代还有着巨大的宗教力量，他们敬神事鬼，对我们的文化影响至今。商朝人敬畏上帝和祭祀先祖，就是流传到今天我们的敬天和祭祖。但这些在今天更多是一种文化上的传承，在商代它却是一种强大的具有统治力量的宗教信仰。